传说有个人在用吸尘器清理汽油的时候，无意间引爆了吸尘器，并且吸尘器在爆炸的瞬间还化身成了喷气式引擎，飞出了很远的距离。通常来说，在用吸尘器处理易燃易爆物品的时候，如果吸尘器内部刚好出现了电火花，确实有可能发生爆炸。所以吸尘器的说明书上通常都会注明禁止用它打扫易燃易爆物品。但喷气式引擎的说法就有点离谱了。凯莉和斯嘉蒂把一个吸尘器和一桶汽油接在了一起，并躲在远处启动了吸尘器。5分钟后，吸尘器依然没有反应。斯嘉蒂把吸尘器拆解之后才发现，原来现在的吸尘器都有保护装置，马达和吸尘器通道并不直通，所以就算吸尘器吸入了雾化汽油，也没有电火花能点燃汽油。于是斯嘉蒂想办法拆除了吸尘器的安全保护装置，并改造了吸尘器的电路，让其能够产生大量电火花。然而在这样的条件下，吸尘器还是没有爆炸。经过讨论，托利决定去咨询一下电器商店的老板，吸尘器到底有没有可能爆炸。商店老板向托利演示了让吸尘器起火的正确方式。既然吸尘器有可能起火，托利决定为这条留言再努力一下。他尝试用吸尘器马达改造一台喷气式引擎，经过多次实验和改进，托利终于做出了比较满意的作品。为了让实验效果更好，他用天然气代替了汽油作为引擎动力。改装过后的引擎虽然能够正常点火，但却无法提供稳定的推力。这种定向改装的吸尘器都无法做到的事，原装的吸尘器就更做不到了。而杰米认为吸尘器和喷气式引擎的原理是相悖的，吸尘器是将内部抽成真空制造吸力，而喷气式引擎是在内部制造高压，并将其喷射出去作为动力。所以用吸尘器处理可燃气体或液体的时候，确实有可能发生爆炸或燃烧，但不会化身喷气式引擎。本条留言被证实为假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给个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